原来小狗真的会死心塌地爱一个人。这只流浪狗在海边苦苦等待了10年，3000多个日日夜夜，它从来没有离开过这里半步，任凭风吹雨打也无法磨灭它对主人的思念。它的目光时常注视着大海，期盼着能够再次见到最爱的主人。岛上的居民说，狗狗每天都会守在这片礁石上，它不吃不喝，心里只装了主人。大妈表示，它比自己孩子年龄还要大，曾经也有许多好心人想领养它，可狗狗却一直拒绝大家的善意。不管刮风下雨还是狂涛巨浪，狗狗都未曾离开过这片区域。然而屋漏偏逢连夜雨，自从失去主人的庇护后，岛上的同类也都开始欺负它。不敢反抗的狗狗连连后退躲避，更加雪上加霜的是，它们还对它进行群殴。狗狗每次都会被咬得遍体鳞伤，迫于无奈，它只能躲到危险的礁石上。冰冷的海水无情地拍打着它受伤的身躯，同时也吓退了欺负狗狗的同类。等确认四周安全后，狗狗又回到了原来的地方，开始了漫长的等待。它在海边已经流浪了整整10年，没有人知道这10年它是如何度过的。可它的主人到底去了哪呢？为了搞清事情的真相，摄影小哥开始在岛上走访调查，但大多数人都不认识狗狗的主人。最终有位知情大妈还原了狗狗的感人事迹。就在10年前，有位渔民偶然捡到一只小狗。古话常说，猫来穷狗来富，小狗的出现给渔民带去了无尽的财富。男人赚钱后便乘船离开了这座小岛，但他并没有将狗狗一起带走，还骗他说等自己安顿好后再来接他。纯真的狗狗便每天都在这里等待，可哪曾想这一等便是3000多个日夜。岁月改变了它的容颜，却无法磨灭它对主人的思念。狗狗每天望眼欲穿，期盼着再一次见到最爱的主人。大妈说自己曾联系过狗主人来接它，但狗主人却表示自己新家不方便饲养，电话里还告诉老人叫他帮忙卖去狗肉馆。听到这番话语，老人气愤不已，他怎么也没想到狗主人会如此无情。老人见狗狗可怜，便每天会过来投喂，但狗狗却非常的害怕人类靠近，于是老人只能将食物全部倒在地上，等大家走远后，狗狗才会小心翼翼地过去吃一点。随后他蹲在礁石注视着大海的另一边，仿佛除了前主人，他的心里再也无法装下任何人。大家都担心狗狗继续这样下去很危险，毕竟它已经相当于人类80多岁高龄了，长期挨饿受冻恐怕撑不了多久。于是渔民们希望摄影小哥救救狗狗。第二天，小哥喊来了专业救助队，大家商量决定对狗狗进行围捕。意识到不对的狗狗吓得四处逃窜，然而在几十人的围攻堵截下，狗狗跑了2个半小时，大家愣是都没有将它抓住，反而是救助人员一个个都被累得气喘吁吁。人们感觉继续这样追下去很难捉住它，于是他们拿出了终极武器麻醉枪，趁着狗狗不注意的空隙，救助人员眼疾手快发射出麻醉剂。然而令人惊讶的是，中标后的狗狗并没有停下，只见它加快了速度，随后来到一处民房附近，最终它倒在了此处。大叔说他原来的主人就是住在这里，狗主人发财搬走后这里就废弃了，但不远处为狗狗搭建的狗窝仍然保存完好。狗狗也许是感觉到今天难逃一死，在生命即将终结时，它选择了回家。看来就算到死，它心里也忘不掉曾经的主人。随后狗狗被关进铁笼内，准备送去检查。经过宠物医生的全方位检查后，他表示狗狗患有严重的营养不良，并且上了年纪，身体各器官也开始衰退，也就是说它所剩下的时日无多。但狗狗的忠诚感染了许多人，有位大叔愿意陪它走完最后的日子。他精心地为狗狗准备了一个新家，并且1日3餐给它喂最营养的食物。或许是感受到了新主人满满的善意，这一次狗狗将食物吃了个精光。但令人意外的是，几天后狗狗又独自来到了熟悉的海边，它蹲坐在礁石上，看起来非常的难过。也许狗狗知道主人再也不会回来了吧，可它的心里却一直挂念着曾经的主人。人们常说骗人的是小狗，可他们的眼里却永远只装了你一人。希望大家不要轻易抛弃那个满眼是你的小可爱，既然选择了他们，就要对他们负责到底。